甘肃曾经被评为亚洲最佳旅行目的地，全球52个必去旅行目的地榜单中我国唯一上榜的省份，去了甘肃就等于去了4%的中国。它为何拥有如此之高的评价？看完这条视频你便一目了然。它坐落于祖国的大西北，我国4大高原有3个在这里交汇，内蒙古高原、黄土高原、青藏高原，在这里勾勒出了甘肃省的大致轮廓。也正因如此，使得甘肃省的地貌极其丰富，除了海洋，它涵盖了雪山、草原、戈壁、大漠、森林、湖泊、丹霞，可谓是应有尽有。从外形来看，它就像一柄玉如意，镶嵌在西北内陆，南北跨越10余个纬度，东西跨度高达1600余公里。所以人们常说新疆不远，只是甘肃太长。四川省与陕西省跟新疆只是隔了一个甘肃省。今天我们将走进甘肃的13个地市，感受甘肃省人文底蕴的丰厚以及自然风光的雄浑壮阔。首先，我们来到甘肃的最东侧，陇东粮仓岐黄故里，这里是甘肃庆阳。虽地处甘肃，但是紧邻陕西三秦大地，人文风俗也更偏向于陕西。在这里你可以看到黄土高原中最大的一块苔原庆阳董志园，很难想象在黄土高原之上拥有如视频一般如此开阔平整的土地。在庆阳市境内还拥有世界上黄土层最深厚的地方，同时它还是周秦故里，皇帝与中医鼻祖岐伯在这里论医，留下了黄帝内经。陇上汉码头，天下崆峒山，这里是甘肃平凉，地处于黄土高原与六盘山交汇过渡地带，它也是中华文明的发祥地之一。早在几十万年前便有人类在这里繁衍生息。提到平凉，最有名的一定是崆峒山。相传距今5000年以前，皇帝曾登临崆峒山问道广成子，传说中广成子活了1200余年便在崆峒山修道。西皇故里，陇上明珠，这里是甘肃天水，古称秦州上归，秦人先祖养马之地。诸葛亮六出祁山与司马懿对峙的祁山道，以及马谡失街亭的著名典故，都发生在这片土地，源于8000年前的大地湾遗址，也坐落在这里，更拥有中国四大石窟之一麦积山石窟。相传这里也是人文始祖伏羲的诞生地，三国名将姜维的故里，并且天水定西一带也是陇西李氏的发源地，与我国古代大唐盛世有着密不可分的关系。秦陇所越，陇上江南，这里是甘肃省陇南，地处于川陕甘三省交汇之处，虽属于甘肃，但却位于秦岭以南，属于亚热带季风气候，也是甘肃省的一朵奇葩。这里降水丰沛，植被茂密，与甘肃省其他区域截然不同。青山绿水环抱的文献天池，四季流水潺潺的关河沟，高耸入云的叠山山系，来到这里会让你忘却置身于西北内陆，称之为陇上江南绝对是名不虚传。陇上小西藏，甘肃后花园，这里是甘南藏族自治州，这里位于青藏高原的东北边沿，同样它也为甘肃丰富了多种多样的地貌，州府位于合作。如果你觉得青海西藏太远，那么来到甘南一定是一个不错的选择。人间仙境扎嘎纳便位于甘南州腹地，背后刀削斧劈一般的叠山山系，直插天际冲上云端，也让这里显得格外幽静深邃。在其境内高原风光遍布，黄河流经的九曲18弯在无边的草场中蜿蜒而过，每当夏季遍布草原花海，适中的海拔，多种多样的自然风光，所以被称为甘肃省的后花园。陇中咽喉兰州大门，这里是甘肃定西，它地处于黄土高原腹地，是黄河最大支流渭河的发源地，从南至北自然环境差异相当巨大。在其中北部是典型的黄土高原地貌，而在其南侧则是秦岭余脉，拥有狼杜滩等一种完全不同于黄土高原地貌的自然风光。曾经黄土高原最苦的地方，如今也是绿水青山。茶马互市河黄熊镇，这里是甘肃临夏，古丝绸之路南道重镇，唐蕃古道要冲，是文成公主进藏的途经之地，也是古羌人的重要聚集地，中华文明源头发祥地之一。来这里一定要到刘家峡看一看不一样的黄河水，它被誉为高原明珠，因为刘家峡水电站的修建，在这里形成了狭长的河谷。这里地处于青藏高原与黄土高原交汇地带，所以两岸奇峰林立，蔚为壮观。黄河明珠，金城兰州，这里是甘肃省会兰州，它坐落于黄河之畔，黄河穿城而过，一座充满江湖气息的城市。这里没有骆驼，也不是满眼风沙，黄河上千年守卫着这座西北重镇，极具现代化城市风貌，还拥有淳朴的人文风情。当夜幕降临，在黄河边来一瓶黄河啤酒，品味一只黑兰州，在清晨吃上一碗热辣的牛肉面，感受专属于这座城市的味道。中国同城，魅力白银，这里是甘肃省白银市，地处于黄土
高原西北边缘，与腾格里沙漠、祁连山东端余脉在此交汇。自古以来，这里都是边关重镇，烽火狼烟不断，历史相当深厚。位于白银市境内的黄河石林，被誉为黄河五十景之一。沙漠、石林、黄河、戈壁、绿洲在这里相遇，结合成了浑然天成的自然奇观。在茫茫戈壁之中，还坐落着永泰归城。丝路明珠，诗画武威，这里是甘肃省武威，古时河西四郡之一，也称作凉州。对于凉州，大家一定不会陌生。王之涣的凉州词传颂千古，羌笛何须怨杨柳，春风不度玉门关。他的名字来自于汉武帝为了称颂霍去病的武功军威而得名。中国旅游的标志马踏飞燕便出自武威的雷台汉墓，它也被以祁连山终年积雪的马崖雪山，如同绿毯一般的抓喜秀龙草原，与浓重的人文底蕴在这里交相辉映。中国聂都神秀金昌，这里是甘肃省金昌市，古代丝绸之路重要的节点城市之一，连接了祁连山、河西走廊与腾格里沙漠，矿产资源极其丰富，也是我国著名的能源之都。这里的铜镍多金属矿储量位于世界第二，也因此成为一座新兴的工业化城市。虽然地处茫茫戈壁腹地，但也是一座绿化率极高的西北城镇。张国毕业以通西域，这里是甘肃张掖，古称甘州，酒泉古称肃州。甘肃的名字便因两座城市而来，人称金张掖、银武威。它坐落在河西走廊腹地，祁连山万年冰雪滋润着这里，所以古人曾写道：“不见祁连山头雪，错把甘州作江南。”它还拥有飞升中外的七彩丹霞地貌，雪山融水滋养下的丰饶物产，在汉朝时由骠骑将军霍去病所创立的山丹军马场，也是世界上历史最悠久的军马场，同样也是张掖市草原风光的代表。丝路古风，雄关神韵，这里是甘肃省嘉峪关市。提到它，你一定不会陌生。它因嘉峪关长城而得名，自古以来便是边关要塞，也是明代万里长城的西端起点。万里长城有三大奇观：西侧的嘉峪关，中部的镇北台，东侧的山海关。我们现在看到的便是嘉峪关的关城，映衬着祁连山的皑皑白雪，显得格外雄浑壮阔。它也是现存长城上最大的关隘。行游酒泉，穿越千年，这里是甘肃省酒泉市，古称肃州。阿尔金山与祁连山在这里交汇，在其北侧为茫茫黑戈壁，在其西侧连接着通往塔里木盆地的道路。阳关、玉门关、敦煌这些耳熟能详的边关要塞都坐落在酒泉市境内，地处于河西走廊的西侧，也是古时通往西域的重要节点城市。东西文化的交融留下了莫高窟、月牙泉等一众名胜古迹，浓缩沧海桑田之精华，绽放新时代之风采。这里是甘肃。